对错称己身。君临天下尘世现，赏善罚恶见世人。伏虎降龙家邦正，威灵显赫三界经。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。真水真火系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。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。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一尘显灵。恶目首悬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善心福音。手提合同子亥怀抱，经中贯日一片丹心。焚香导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。斩妖除魔贼寇秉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。先论修身存心养性，得物致知诚意正心。天高地厚奥妙之理，物事明就通晓人情。辟除异端分别义利，阐扬道义大道流行。玩物上志，玩人上命，戒除异欲，勤奋耕耘。若存恶心，明瞒暗骗，狡诈偷克，欺哄愚蒙。比见弱小，事权路善，以富压贫，必令智昏。犯者反省，速勿怠慢，偃月快刀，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，敛财谋利，占为己有，罪障万生。金银财宝，善财善舍，大事虚弥，国家一文。贪嗔痴爱，心思不断，旧设财气，常困真人。克己峻严，难处下手。闻恶庄容，闻道明聪。纯阳醒察，心存未尽，除恶务尽，斩草除根。气出浮躁，气审身事，待人处事，温良俭恭。至诚无息，暗示无欺。恶六慎独，时刻战兢。见义勇为，不分物我。万类相感，以忠以诚。无欲而刚，有道而正。法笑百水，一生洁清。名不伤察，职不尽诈。大功至正，磊落光明。起心动念，青天白日。奉公正己，心正感神。端正威仪，敬以修身。与汤罪己，节奏罪人。不信一说，心无偏执。视听言动，合乎中庸。无临凡界，非鸾显化。修身阐述，贵在知行。诵经明心，依经实践。过误当改，不有恶心。再论人道纲常伦理，仁孝利基，道化家庭。父慈子孝，人间美景。孝贤门第，得名得风。曾子三省，破竹剔己，黄香整清，夏凉冬温。一日三朝，文王定省，铺竹生笋，梦中成名。百校经文，奉为圭臬。老少皆能，采衣娱亲。家有妇人，不立围墙。安身立命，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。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。以显父母，是谓孝忠。同气连枝，常枕大备。兄有弟恭，今有玉坤。严氏家训，告诫子孙。留得后辈，家言义行。婆媳妯娌，不得有事。鸡肠鸟肚，孤散不宁。空中造谣，无中生有。敌见兄弟，非是吉星。夫和妇顺，颅骨请色。阴阳调和，将进足兵。取有弊端，不骄寡信。有朋非亲，相视贵重。损友无情，是非不断。亦有利己，质量多闻。智者明辨，清流理事。志同道合，愿力道弘。
军人城中国有真祥，军霸城间民不聊生。敦人秉德以化暴力，修理诚意，君臣一心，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。清正廉明，一入湖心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敏见。屈原党臣，不污德品。整歌代旦，精进不懈。范言直谏，唐有魏征。今时古乐，今乐古人。举世混浊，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。撼动山河，凛冽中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。仙尘不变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凭谁？千古常在。星斗巍峨，万世长存。其有孔圣，周游列国，推道迅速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自觉，守乎一城。奉旨行善，事端直发。心别毅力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配义于道。至大至刚，至妙至灵。苏武困胡，历19载。汉节手握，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入使命。饮血吞毡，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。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臣易守，佞臣力取。何来何去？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，一门忠烈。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乐舞木匠，精忠报国。12金牌，何惧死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志节参天，满江红中。宋末三杰，铮铮傲骨。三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，气血正气。歌咏千载，天享人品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祖金钩，合同论证。奈何已逝，独钟一心。公藏仔细，八卦不会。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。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。后人仰瞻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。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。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，愚义殆尽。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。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律。丝毫不苟，免发言行。是切或磋，地利琢磨。是读八邪，荡然无存。穷不失义，达不离道。忠贞廉洁，必得利品。真谛妙理，经笔垂世。告诫世人，以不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持诵。主境纯诚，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，持念观心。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，精气神聚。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腰自不生，魔当不入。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遇灾成祥。顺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远者积握。诵念行久，乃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前诵至此，浩然正气，通摄满盈。唯独无气，一起经中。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一心一心。96乾坤，彼岸同灯。清哉勿乎，十叩首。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叩
口，6口7口8口9口10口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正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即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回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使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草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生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秦岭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旗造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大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10口，1口再口3口4口5口6口7口8口9口10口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张志雅，姓女洪诗婷，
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致导，世所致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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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各位虔贤慈悲。谢谢智雅带读哦，也谢谢各位领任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，还有各位虔贤们，大家一起来诵经，谢谢，晚安，拜拜。感谢虔贤慈悲啊，感谢优秀的虔贤慈悲，再见了。老师，拜拜。很优秀的虔贤，再见了，晚安哦。感恩哦，点经理慈悲，感恩护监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哦，各位点传师哦，各位领任，各位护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虔贤们，晚安。讲经理，晚安哦。